未户口的土地。1947年的春天，当当正月时，台湾人要咧过年，大稻埕圆圈边的庆声，当作囡仔咧放炮，庆祝悲情命运的开始。单儿笑嗨嗨，条件做恁开，32条无算济，换得恁的性命简单一条。阮有机关枪甲大炮，搁较济嘛死无够。太空南登陆了后，北到南，南到北，就安尼炮弹四过扫。老母找无后生，某哭无翁，囡仔要找老爸，嘛有查某人死伫街头。天公伯啊，看袂过心，简单目屎一直流，雨甲血淋咧流，车头流到港口。台湾人这群菜鸭，一阵才知死期该到，硬伫遐听候。台湾这片土地接受红河的洗礼，思考甲中国的关系。228，一阵历史的风雨空袭过，留落来一片未户口的土地。